大家好，欢迎收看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我是幻之。节目开始之前，还是要特别提醒各位，我们的节目正在手机江西台上同步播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您就可以随时随地的收看我们节目了。来说今天的故事，在2015年的周市的煎药庙村，正在进行的一处宅基地退耕的工程。可就在这个时候，挖掘机一铲子下去，只听到砰的一声巨响，这地面居然开始晃动起来，紧接着哗哗往底下陷，不一会儿的功夫，这个地上竟然露出一个洞，发现地面上出现一个一米多长、半米多宽的洞口，周围呢散落着几块青砖，是很大的那种砖，一看呢就是很有年代了。那么这个洞是怎么来的呢？洞下面又是什么地方呢？当地一些有威望、有知识的村民呢，做了一个大胆的推断，说这应该是一座古墓，而且呢，他们还明确指出这是乾隆皇帝他妹妹的墓。没想到这一观点居然还得到了当地人的一致认同。哎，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这考古界可是了不得的发现。啊，乾隆皇帝的妹妹少说也是个和硕公主啊，哈！可是这个村民是怎么得出这个结论的呢？这还得从一个传说说起。当地的老百姓呢，当时有一种传说，是乾隆下江南的时候，他的妹妹就去行驶到在我们现在的陈潭村的时候，他的妹妹忽然病了呢，就是。找了一个当地的郎中来给他看病，当时因为用的是中药嘛，要煎药，后来呢就是改名叫煎药庙。服药之后，乾隆皇帝的妹妹病情虽然开始有了一些好转，可惜啊，最终还是回天无力，病死在了离煎药庙村不远的一个小镇上。正是因为这个传说呢，所以村民们才会很快联想到这个古墓就是这位乾隆皇帝妹妹的墓葬。那么这有可能是真的吗？很快，当地村民决定请考古专家来进行科学的严谨的鉴定。可没想到专家一来笑了，这个古墓那确实是古墓，但是呢这墓也不用细看了啊，对，一眼瞥过去我就能推断出这不可能是乾隆皇帝妹妹的墓。怎么的呢？乾隆的妹妹，也就是雍正的女儿嘛。查阅史料，雍正记录在册的亲生女儿共有4位，养女呢有3位，一共7位。而乾隆皇帝出生于公元1711年，根据这个时间来划分，符合乾隆妹妹这个身份的只有3位，皇四女以及2位养女。但是这3位是绝不可能葬这儿的，为什么呢？雍正的第4个女儿早夭，死的时候才3岁，没成年呢。而2位养女和硕和惠公主跟和硕端柔公主虽然成年了，但是呢一个死于1731年，一个死于1754年。而村民的传说当中，乾隆皇帝下江南是第6回，当时是公元1784年，所以这个时间上完全就对不上，差了一大截呢。因此，这是乾隆皇帝妹妹的古墓的推断就直接可以否定掉了。既然不是乾隆皇帝妹妹的墓葬，那么我们又回到那个经典的问题上来了，这个古墓到底是谁的，哪个年代的？为了破解这些问题，考古专家决定立即展开挖掘工作。而通过对于洞口处散落的砖块的分析，考古专家确定了这些砖块是古墓墓顶的墓砖。而根据墓砖来判断呢，专家们推测这应该其实是一处东汉时期的古墓。墓砖呢，它各个时期呢它这个是有区别的，是吧？比方说这个像汉代，它的这个墓砖它都是比较大，然后到了这个东晋啊六朝时候呢，它的这个墓砖呢就相对来说就变小，然后到了这个宋代到明清时候就变得更小。
而金耀庙村出土的木砖既长且宽，形态较大，确实很符合汉代木砖的特点。此外，木砖上的纹饰也比较符合汉墓的特点。各个时期的木砖的话呢，它是各个时期的这个烙印，它每个一个它的这个规格跟尺寸。另外呢，它的制砖的这是方法。 比方说，在砖上留下的这种纹饰，比方说柳背和牛的麻布纹，牛的这个绳纹啊，这一类的东西。所以说，从考古工作人员的从木砖上一看，基本上就可以敲定这个墓属于什么时期的。不仅如此，考古专家们还对这座古墓的地理位置进行了纵向的研究。金耀庙村隶属今天的徐州下的邳州市，在历史之上呢，这里属于典型的。 汉代文化聚集区，比如说这里不仅尚存许多的汉代建筑，在近些年的考古发掘当中，还出土了非常多的汉代墓葬。在发现金耀庙墓地之前，我们在河湾发现了100多座汉墓，在不远的汕头也发现了50多座汉墓，它们都是砖石墓，所以初步认定。 这个金耀庙的墓地现在为现在为汉代墓地，确认了墓地的朝代，接下来应该就是进一步展开挖掘工作了。可正当考古专家们开始准备进行深挖的时候，一处新的发现却让大家都陷入了很深的疑惑。对这批墓葬进行清理的时候，我们发现这个墓葬的砖石的外面有一层石灰，并且在这个墓室的内部。 也刷有石灰，外面的砖用碑灰包裹着很厚实，在里面墓室里面也有很多的碑灰，在这个现象在东汉时期是很少见的。懂点历史知识的观众应该知道啊，我国虽然早在公元前7世纪就已经开始使用石灰了，但是石灰层包裹墓室内壁这样的墓室风格却不是汉墓的特点。 而是在明清时期的墓葬当中很常见。呀，这种自相矛盾的情况让专家们陷入了疑惑呀，难道之前搞错年代了吗？这个墓应该是明清的呀，那么这处墓葬究竟是东汉的还是明清的呢？就在考古专家们争论不休的时候，有人提出来了，要解开这个谜团。 解决这个问题的话，那还是一个字啊，挖呀！没错，专家们决定继续展开对墓葬的挖掘和清理工作。没想到这一挖，还真有一个新的发现。墓葬刚挖出墓顶，也就是券顶的时候，考古专家们就发现了一些墓葬朝代的线索。原来，在中国漫长的丧葬历史当中，券顶也经历了很多变化。 因此，通过对券顶特点的分析判断，可以帮助判断墓葬的年代。我们发现的这批墓葬，它这个券顶外面都有一层薄薄的石灰，而这个明代的墓葬，特别是这个椒江墓，或者是砖石墓外面，都有一层很厚的石灰。从这一点来说，我们觉得这批墓葬应该是它的时代应该不是明代的。不是明代的，那么又是哪个朝代的呢？ 考古专家们又回到了最初的推论：汉墓。尽管汉墓当中存在石灰包浆，依然无法有一个合理的解释。但是从券顶的形态判断，这应该就是汉墓。既然墓室外部还存在着疑点，考古专家们决定从古墓内部来打开突破口。很快，考古专家们进入了这处充满着神秘色彩的墓室。 这座墓葬呈南北方向，是带斜坡墓道的前后室砖石墓。墓葬的南北长15至20米，东西宽约3到5米。砖室外用石灰包裹，而内壁也包有石灰层。墓道处在北方，墓顶都是拱形顶，墓门都用石板封闭着。而在墓葬当中发现了很多陪葬品，这让在场的考古专家们感到异常兴奋。
因为陪葬品是鉴定墓葬朝代的重要根据。那么墓葬当中出土了一些什么样的陪葬品呢？有铜器、陶器以及瓷器，而瓷器是考古工作当中断代的最重要依据。不同时期、不同区域的制作风格往往是差异很大的。而煎药庙村的墓葬出土的是青瓷，这又让专家们对刚刚确定的推断产生了质疑了，这不可能是汉墓。如果是汉墓当中发现了全釉的青瓷的话，那将是一件改变考古史的大事件。在场的考古专家们一时之间就拿不定主意了，他们决定迅速把资料传到江苏省考古研究所做更深一步的专业分析研究。那么考古专家们又会做出什么样的判断呢？这煎药庙村的古墓究竟是什么来头啊？哪个年代的呀？咱们下节说。一代枭雄曹操竟与这座古墓有关，西晋首富石崇有可能就是墓主人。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说到，在江苏邳州煎药庙村发现了一座墓葬，从墓葬的各个方面来看呢，考古专家始终无法确定墓葬的年代。然而墓葬的陪葬品似乎提供了一些新的关键的线索啊。回到研究所，考古专家们通过对于瓷器的种类和器型两方面的考证，认为煎药庙村的这处墓葬，哎，首先我们回顾一下，前面说一开始是汉代的，后来说是明清的，接下来又说是汉代的，那么这一次通过瓷器来判断这个墓葬应当是近代的，你说这个墓葬你怎么这么调皮啊？可是问题又来了啊，近代在历史上共分为两个时期，前期的西晋有51年，后来的东晋有103年的历史，那么这一座墓葬的具体时期是什么时候呢？一号里面墓里面出土的像那个盆口壶是吧，还有其他的一些瓷器，一看就知道是这个西晋时期的，西晋时候的标准器。这一次的推论又能否经得起推敲和考证呢？很快第一个难题就来了，根据发掘出的墓葬规模，考古专家们认为这应该是一处罕见的高规格的墓葬群，但在随后的清理工作中，考古专家们却在此发现了许多制作很普通的陶器，这就很矛盾了。一座高规格的墓葬当中怎么出土的都是一些普通的玩意儿呢？仿制瓷器。这个时候考古专家说了，这在西晋呢并不矛盾。为什么呢？原来在秦汉时期国力昌盛富强，因此厚葬之风盛行，可是到了东汉末年，由于常年的战争，国力衰败，民不聊生，因此薄葬之风开始渐渐流行起来。曹操呢，他就当时就推行这个薄葬，推行薄葬令，就是他们这个宗室的墓葬都是不竖不封的，就是他的墓葬里面不招高大的封土啊，然后呢不种树，那么在墓室里面呢不埋葬大量的这个随葬品。我们都知道这个曹操啊有72遗冢，但是很多人可能不知道，曹操一代枭雄的陪葬品却是十分简单，4箱宋钟的衣服和一些朴实无华的陶制名器，这在《三国志》和《资治通鉴》等史书里边都有记载。曹操的做法对东汉后期以及西晋的影响非常之大，因此呢，当时的人呢纷纷实行薄葬。但是为了能够在薄葬当中依然体现出死者较高的身份，当时人就仿制陶器来代替珍贵的青铜器等等陪葬品。也就是说，这座高规格的墓葬当中出现的大量陶器，恰恰是西晋墓的一个最好的证明。这次发掘出土的随葬品主要是这个青瓷和这个陶器，就陶器而言，和东汉时期的风格和这个器型是比较接近的，但是这个瓷器呢，主要是西晋时期的一个典型器物，也可以说是西晋时期的标准器，所以从这一点来分析，这批墓葬的时代应该是西晋时期。
讲到这里，邳州煎药庙村的墓葬群基本上可以确定就是西晋时期的墓葬了。既然确定了朝代，那么接下来的工作重心当然就是确定墓主人身份了。而就在这个时候，这座古墓又出了一个出乎人意料的新发现。这一号墓发现以后，我们又在一号墓的西北发现了另外一座和一号墓形式差不多的墓葬。经过勘探，我们在这两座墓的东侧又发现了有七座砖石墓葬。在同一地段一共发现了九座大型墓葬，这个重大的发现迅速引起了考古专家们的注意。大家下意识地提出，这会不会是一个家族墓葬？随着考古工作的推进，很快这九座墓展现出了他们的全貌。从外部来看，很显然这九座墓葬是密集地建造在一起的。紧密到了什么程度呢？讲一个小例子，专家们在清理二号墓和三号墓的时候呢，发现了一个奇怪的事情。在当年建造墓葬的时候，由于太近了，这二号墓竟然打破了三号墓。当然了，这仅凭这一点就判断这是一个家族墓葬群，显然有些武断。于是考古学家们呢，就开始对这些墓葬的位置分布展开了详尽的勘探和研究。很快，大家有了结论。这是墓葬啊，它就是排葬，就是作为家族墓的很重要的一个特点。那这次发现的这个九个大墓的话呢，实际上它是有一定的这个排葬的规律。像这个家族墓呢，通过我们这个发掘工作啊，可以发现这个所有的墓葬都是由一个方向向另一个方向顺延的，而且它们的距离都相当的短，就是全部在一个范围内，范围很小，然后它们的墓葬结构呢基本相似。另外根据他们的出土器物判断，年代都非常的相近，然后通过这些现象结合以前的发掘经验，判定这一处应该是一处家族墓地。哎，这是个好消息啊，因为能够拥有如此大型的家族墓葬群的，意味着第一，这墓主人的身份肯定非同一般，在历史上肯定是有记载的；第二，这么多墓室当中肯定也会留下不少的物件能够来判断墓主人的身份呢。比如说我们通常会想到的第一件东西是什么呢？墓志。那么这个煎药庙村的古墓当中会有墓志吗？很遗憾，在西晋墓当中一般很少有墓志。因为墓志虽然起源于东汉时期，但是真正开始流行起来呢，就已经到了东晋的时候。那么尽管西晋时期缺少墓志这种记载了主人生平资料的直接证据，考古学家们又想到了另外一个可能会有文字记载的东西，买地券。什么叫买地券呢？这个东西可能很少有人知道，幻之在这儿给大家科普一下啊。这个买地券呢，从字面上来说呢，望文生义很好理解，就是购买土地的一个凭证，相当于现在的不动产证吧。上面一般清晰地记录了买地人啊，也就是墓主人的身份、姓名、年龄等等，所以这个买地券呢也可以作为判断墓主人身份的一个重要的凭证。可惜啊，最终考古专家们也没有找到买地券。不过虽然没有找到什么直接的证据，但是长期从事考古工作的专家们根据出土文物还是得出了一些初步的判断。在西晋的时候呢，流行的是播葬，但是从我们一号墓发现的器物来说，达到83件，也就是说陪葬相当丰厚。如果说他没有墓主人没有相当雄厚的财力和非常高的地位，是达不到的。所以说，我们认为他这个墓主人的身份非常高。铜制的金铛，这是女性的一种装饰品。青铜质地的焦斗，这是用来加热羹汤的一种餐具。外形圆润优美的青瓷水柱，这是给砚台加水用的一件文房用具。这些珍贵罕见的出土器物，充分证明了墓主人尊贵的身份。西晋51年的历史当中，在
邳州地区啊有很多显赫的人物，那么这个墓葬群的主人可能会是谁呢？考古专家们第一时间想起了一个人，石崇。说到石崇这个人物，我有点小兴奋啊，这个不得了的人物啊，那就是西晋时期的比尔盖茨啊，世界首富。因为那个时代中国首富基本上就是世界首富，我觉得哈、他钱多到什么程度呢？非常著名的就是石崇王凯斗富嘛，对不对？比如说有一天王凯发现自己家里白糖多的用不完，太多了，白糖那个时候还是很珍贵的物件，那怎么办呢？他就跟下人说啊，用白糖化开的水当刷锅水啊，所谓移浆卧釜啊，就是移就是糖浆嘛，卧就是肥沃的卧，釜就是锅啊，移浆卧釜就这个事儿。石崇听了很不开心啊，这个算什么是吧，我就不能输给你啊，比要比你厉害。他想个什么招呢？他告诉下人，以后啊家里边啊就那烧饭就不用柴火了，用什么呢？改用蜡烛啊，在底下点着，一根不够十根，十根不够一百根，反正家里有的是，就这么显摆。当然了，这个石崇能够这么显摆，不仅仅是因为家里有钱，还因为他的身份也十分尊贵。石崇的父亲石苞是一位大将军，位极人臣呢，而他自己呢也做过西晋的太仆，负责徐州等地的军事，而他的驻地就在此次墓葬被发现的地方邳州。不仅如此，石崇和这里呢还有着另外一层非常重要的关系。根据史料记载，石崇在少年时代一直就跟随父母住在这里，难怪考古学家们第一时间就想起了石崇。那么这座墓的主人真就石崇吗？考古专家们经过再三的分析考证，得出了否定的答案。原因有三，根据记载，石崇是在洛阳被杀掉的，当时非常的慌乱，那么被就地埋在洛阳的可能性比较高。第二，虽然墓葬当中出现了不少的陪葬品，但是相对于石崇他这么显摆的个性，这座墓显然太过朴素了，太低调了，这并不符合他的性格。而第三个原因呢，则是在挖掘的工作过程当中啊，考古专家们在棺椁边上发现了一件神秘的物件，这似乎暗指了墓主人的身份是一名武将。那么这件东西是什么呢？墓主人究竟是谁呢？下节说。神秘物件，它的真身究竟是什么？墓主人的身份谜团能否顺利解开？罕见宝物又揭开了怎样一段不为人知的历史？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前面说到，考古专家们起初以为这座墓的主人呢，有可能是西晋首富啊，显摆大王石崇，但是呢，却因为一件东西的出土，推翻了之前的推论，那就是这个东西，铜弩机。虽然这个铜弩机本身没有什么值得在意的，但是它摆放的位置却十分的引人关注。因为这个铜弩机刚出土的时候是出土在棺材里边的这个位置，所以我们就分析可能是作为墓主人的一个随身的兵器。随身携带兵器，那的确像是武将的作风。再加上西晋本就处在一个战乱不断的年代，出名的武将的确也不少。那么有没有可能墓主人他就是一位武将呢？没想到这个看似合理的猜想却引起了很多考古专家的反对。经过专家研究，发现这个弩机它并不是放置在棺材里边的，而是放在棺材顶上的。经过一千多年的棺材的朽化，朽烂以后，这个弩机从棺材的顶上直接掉下去，落在了棺材里边，并且和棺材里边的随葬品混在一起。原来西晋时期呢，将兵器置放在棺材上方是一种普遍的习俗，因为他们相信兵器可以辟邪。从这一点上，那只能判断墓主人具有一定的社会地位，属于富贵家族，
除此之外，并不能为判断墓主人的身份提供更多的信息和线索。此时的考古专家们脸上已经出现了焦急的表情了，因为考古工作几近尾声啊。这也就意味着，再没有新的发现，墓主人身份可能就会变成一个无法破解的谜了。就在这个时候，好消息传过来了，在第八个墓葬的清理工作当中，考古专家们发现了一块特殊的墓砖。别的砖厚，这个砖，哎，这个砖窄是不一样的，哎，就这一块，这个墓地就发现了，这是第一块砖，就是下起薄，它后面还是一个重薄显薄效果。经过辨认，考古专家们认为这块木砖上刻的是下邳国献建中礼某显薄重薄效薄等等这样的字样。这些文字的具体含义还有待进一步的破解，但是考古专家们认为，既然在墓葬当中看到了下邳国的字样，那么这个墓葬的主人应该就是属于这个下邳国的了。下邳国是西晋时期的一个小诸侯国，公元280年的时候，晋武帝司马炎将自己的堂弟司马晃封为下邳王。此后呢，直到公元311年下邳国灭亡，啊，这个仅仅存在了31年的小诸侯国，竟然发现了一座这么大的墓葬群，啊，这其中又会有怎样的一段被深埋的历史？这让考古学家们十分的兴奋。但别忘了，墓主人身份至今尚未解开呢。不过好消息啊，那是一个接着一个，很快又有一个关键性的文物出现了，就是这枚五铢钱。五铢钱本来是很普通的一件文物，但是这一枚却大有来头。因为一般的五铢钱呢是铜制的铜钱，而这枚五铢钱那是通体由黄金打造。金五铢钱不仅出土的极少，而且已经出土的金五铢钱也有着很大的区别。我见着皇帝的那个汉宣帝杜陵的遗址里出的鎏金五铢。什么叫鎏金？铜的上镀着金，金粉。那种金五铢，我觉得也反映了这个墓主人的地位。你看啊，一般皇帝的陵墓的五铢钱，都只是个镀金的，但是这座古墓的五铢钱，那是纯金铸造。这说明什么呢？很显然，这座墓葬的主人不仅身份尊贵，而且极有可能就是当时的最高统治者。果然，在离墓地仅仅几十公里的睢宁县，考古专家找到了一个古代城市遗址。专家们很快就得出了结论，这里就是西晋时期的下邳国。下邳国统治的这个范围还是非常小的，在这么小的范围之内，就像这么一个啊，这个规模的这个墓葬，哎，时间、空间都把它限定在这个下邳国，都指向它就是这个样子。我们这个考古推测，它就是这个下邳王，西晋时候的下邳王所在的地方。这个九个墓，应该就是西晋时候的下邳王的墓葬。虽然西晋下邳国只存在了短短的31年，但共有3位下邳王。公元280年，司马晃受封第一任西晋下邳王，他死后，他的养子司马翘接任了。但是司马翘只做了4年的下邳王就去世了，之后由他的儿子叫司马韶接任。很可惜的是，直到咱们节目的最后啊，我们依然缺乏直接的证据和线索推断出这座墓的主人究竟是哪一位下邳王。反正就他们爷仨。不过让人感到欣喜的是，这座大型墓葬群呢并没有遭到破坏，整体保存完好，而且很多珍贵的出土文物也还在清理整理当中，没准儿不久之后我们就能够得到一个确切的答案呢。让我们一起来共同期待。好了，今天节目就是这些了。关注栏目的官方公众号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您不仅可以观看往期精彩节目视频，还可以参加各种线上线下的活动。咱们下期节目再见了。